那么接下来呢，各位，这段组曲呢会是大家非常的有共鸣，跟相当的熟悉的，这是很多人心目中的永远的小邓哦。邓丽君呢，她有一连串的名曲组合而成，包括了《我只在乎你》，很熟悉吧，《千言万语》、《甜蜜蜜》，还有《偿还》、《爱人》等，他们要串联在一起。我们再次的以热烈掌声来欢迎萨克斯风重奏团。会唱的朋友可以跟我们一起来哼唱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Thank you.
太精彩了，这是我们的台中市医师音乐协会，我们的萨斯风重奏团，这是我们的王玉文老师，这是我们就是对于萨斯风呢相当执着的这些医师的团队，非常精彩，谢谢谢谢。欢迎大家来欣赏我们今天白袍萨斯风邂逅张老师用爱想公益2012慈善音乐会。